12月20日下午2点，一架四川航空公司的空中客车 A330-200 型客机降落在澳大利亚悉尼国际机场，宣告中国西部首条直飞悉尼的航线正式开通。中国驻悉尼总领事馆商务参赞彭刚、四川航空公司总经理李海英、西南威尔士州公民和社区部长维克多·多梅内罗和悉尼机场首席执行官凯利·梅瑟等出席了在机场举行的欢迎仪式。近年来，中澳两国友好合作关系蓬勃发展，人员往来日益频繁，这为中澳跨国航空市场的发展提供了有力的支撑。彭刚商务参赞在欢迎仪式上表示，希望四川航空站在这个新的起点上，加快实施国际化战略，不断提高自身服务水平，努力在澳大利亚市场树立企业品牌，为中澳经贸文化交流搭建平稳便捷的空中桥梁。四川航空公司总经理李海英表示，这条航线的开通得到了来自西南威尔士州、中国重庆市政府相关主管机构和机场的大力支持，希望通过各方的努力，把这条航线打造成中国西部和澳洲的最佳通道。据介绍，这条航线每周二五各一班，航班于北京时间凌晨1:05从重庆起飞，澳大利亚当地时间下午2点到达悉尼，全程约10小时。人民网悉尼报道。